我在山里遇到了一个能驱使银蝶的少年，他是何人？他说他遇到了花城，原来他叫花城。这名字到底适合他。很多年以前，曾经有一个人说他活不下去了，他问我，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，有什么意义？ 如果不知道怎样活下去，就为了我而活下去吧。